在与媒体查询的场合，针对 Net 公司登报向司法监察单位陈情、提出告诉与假处分等动作，基隆市长谢国梁在接受媒体提问时对外界说明，是否都是依法行政。所以我觉得，讲真的，我觉得我们是有点莫名其妙。然后我们认为，我们这一次的评选做了很负责任的努力，找出来对基隆市的商业环境最适合的一个评选。而且重点是，现在在登报的厂商他也有来投啊，他也有来投，然后他也提出了很好的条件啊，哦，但最后他没有拿到啊。对，所以我会讲说，第一，我们是有一点是善意但是冤枉的第三方，我们从来没有跟 NET 订过任何合约， NET 怎么可以去订一个把政府的所有续约的时间都跟大日都订满的？这一点我觉得他们应该要自己要了解说为什么，还是有人默许他们可以订这样的合约。那第二点就是说，我们现在订这样子的合约，然后公开对外招标，一共有四家， NET 也有来投标啊，他也做了很完整的 presentation 里面完全没有提到跟我们的这个相关诉讼啊，但是他没有拿到标以后，他就有了这样的作为啊。市长谢国梁表示，三方关系就像市府是房东，租给大日后，大日又转租给 NET 投资营运，而大日与 NET 订的契约是私约，他认为内容上有法律疑义。这是我后来在庭上才取得的文件，因为人家告我们嘛，我们总是要去问说，那你的依据是什么，拿来看看。我还是必须讲，我们基隆市政府跟这一份契约书是没有关系的，这一份是大日跟 NET 的彼此之间的契约书。就像我是房东，我租给房客 A， 结果房客 A 又转租给房客 B， 也就是 NET， 但是我们房东没有跟房客 B 也就是 NET 有任何的关系。但是我有在这个里面有看到了一个租任的期间，他把这个租任期间呢是从115年到这个我们等一下会提供啊105年啊，一共到114年12月31号为止，就还有两年。那如果按照这样看呢，也就是说大日跟 NET 订了一个私约，然后把5+3+2的时间全部都算进去了，但他在订约的时间，政府根本都还没有给大日停车场这样子的一个续约的资格。那我们从头到尾都是订跟是大日的合约。那我必须讲，大日跟这个啊 NET 订这样子的一个私自契约，并且把政府还没有评选完的合约期限全部都纳进去。我认为这个是有相当高的法律疑义的，我也呼吁相关单位应该要来了解。那政府我们呢，就是因为大日停车场的确拿到了+3这样子的一个合约续约，但是+2的部分，他就因为在去年他曾经也被搜索了嘛，他曾经也被声押过。那站在我们的立场，一个已经被搜索、已经被声押的公司，我们的确是有一些不方便再给他一个这样子的一个+2的续约，因此我们就没有让他续约，然后重新对外重新招标。对外招标的时候呢，一共有4家来投标，包括今天的投报的 NET 商场，他也来投标了，而且他也提出了非常多优惠基隆市民跟基隆大众的一些方案，那表示他也认同我们现在所招标文件的这些契约跟相关的投标的环境，哦，但是因为他投标，那最后他没有拿到，那因此他登了一个这样的广告，那我们是深表遗憾，哦，但我还是必须先讲，就第一，我们以合约来说，从头到尾都是对大日。我们从来没有对过 NET， 所以 NET 不应该是要寻求这个基隆市政府，而是应该依他们的合约精神回去找大日停车场来讨论这些事情。那现在有很多人问我们说，那为什么促餐20年？但是就是因为时间长才做适合的投资，大家不会有争议。你看现在他是不是有争议了？所以我认为说促餐是可以
由主管机关来订定适合的年限的。那现在正好凸显出你就是要一个足够的年限，好的一个投资金额跟长时间的一个经营，才可以让好的有品牌的厂商愿意长期的进来基隆经营。我觉得这也是很重要，不要再发生这样子的一些争议啊。至于媒体询问 NET 方面的回应， NET 委任律师表示，东岸广场地上物的二三四楼是他们出钱新建，因此登报提出了相关诉求，采取法律行动确保权益。当初订合约的时候，是他们大日跟他们订合约是完全没有二三四楼建物哦，都是我们祖父的这个服装公司，还祖父的服装公司独立盖起来的二三四楼独立盖起来，而且还有这个独立的出入口，这个绝对是我们原始取得的所有权啊，这些都是我们的啊。但是今天市府在这个情况下，居然把整栋二三四楼从一楼到二三四楼全部都要给别人，那这个有道理吗？他没给我们半毛钱呢，没给我们任何的服务或什么，就全部都移转过去。那我们这些损失，我们应该要找谁来这个球场来这个拿呢？这是他直接侵害了我们的所有权，这是我们这边的看法跟意见。那其他的部分当然就如我们这个新闻上刊登的这个一个状况。我们市政府定的东岸停车场这个促餐案是跟大日开发公司定的，第一个就是说我们跟 NET 没有任何关系。那现阶段主目标就是说 NET 主父他有提出来说，针对东岸商场他投资那一个部分，就我们认定他是跟大日之间的私约，第一个是私约，所以基本上他假设有任何一个司法或是权利的一个主张，寻所谓的民事应该就是跟大日开发，而不是跟市政府。这个首先要厘清，就是说市政府跟主父 NET 没有任何的一个采购契约，我们只有跟大日开发，这是第一个要说明的。记者黄日升、陈淑平，基隆报道。